大家好，我是巴树三叔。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下我们山区农村冬季养牛日常。现在冬季我们这边到处都是一片萧条，一点牧草都没有。然后今天早晨下了一场雨，中午也没去。到下午的话，就给牛弄了一些干草，还有就是把黄竹草的叶子尖全部给它打了，全部割了，拿来喂牛。不过我这牛它真的是不喜欢吃那黄竹草叶子，我们去看一下吧。你看网友他们家的黄竹草都是绿油油的，我们这边你看那最上面的那一部分都已经打霜打白了。然后这头牛它还挑食，它还不吃，犟得很。你看给它弄到这里面了，它一点都不吃，这么好。这两头牛还在这里挑，看，这头牛也在吃，这头是带娃的牛，它不吃也没办法。你看这牛，肚子这么大一个坑。还没吃饱，还有一头牛，我把它拴在有块空地里面，也没什么草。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这个简易的圈舍吧。那小牛就在那边找吃的。这个圈舍我花了1000多块钱，买了一些材料来，又给弄好了。这里到时候我还是要做一个门的，牛的话方便进出。看它的正面，不知道叫正面还是应该叫侧面。你看这的话就是每天都会去弄很多，我们这边叫青冈树叶子。今天弄了6竹篮。我们这边都是靠背的，用竹篮背。看，这的话就是晚上牛要在里面歇的，还是弄得蛮暖和，还有就是比较防潮效果还是蛮好的。我看我好多网友的牛经常生病，就是因为他们那个圈舍太潮湿了。还有就是保暖效果不是太好。牛虽然不太怕冷，但是真的太冷了的话它也不行。这块的话就是上次刮风刮掉的那薄膜。然后这几块地的话就是我今年种的黑麦草。今年我们这边那段时间天天下雨，就种的比较晚。现在已经发芽了，还生得蛮好的。我都是用那种比较懒的方式，直接把地耕了，也不起垄，然后直接像这样点播的方式，也不挖穴，直接点播在上面，上面也不覆土。你看吧，长得特别好，只要种子没什么毛病它都长得好。我这是点播一条一条的，到时候好割。我不建议大家撒播，因为撒播的话它真的是到时候你收割起来太麻烦了。我们再远远看一下那黄竹草，这上面那颠今天已经被我割掉了，割掉到时候明天就把它挖一个坑窖存起来，明年做种的。下面那个桩的话还要去给它覆土，去年覆土之后上面又盖牛粪了，导致后面今年就没怎么出芽。有网友说就是不用覆土，不用覆牛粪，就覆一下土就可以了。我今年就不用覆牛粪了，工作量又大，还成活率又不好。不下雨的话，我们就会去很远很远的地方放牛，去那边你看三角形那一个山那里，是他们平昌县了，我们跑很远。
刚刚看到的树叶就是在这旁边采集的，非常方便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南方山区农村养牛日常。好看视频，轻松有收获。